好，我是 Lisa， 我今天要来教大家做一个可以既快速又简单做出好吃麻糬的方法。娃娃 TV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材料有糯米粉、水、玉米粉、糖、红豆罐头跟草莓。那我们开始吧。首先呢，就先把糯米粉倒到一个碗里面去，是可以放到微波炉里面去的碗，因为等一下要把它放到微波炉。然后呢，再加一点水。我今天这个量呢是1杯糯米粉比上7分的水。然后水加进去之后呢，拿那个汤匙把它搅一搅，把它搅匀。然后要把它搅到有点这样子咯咯的，不要太稀。然后呢，如果你要吃有一点甜的话呢，你就可以加一点糖。那如果你不想要吃太甜的话，又或者是不想要吃甜的话，你就不要加糖。那我就加点糖，然后把它一样搅匀。然后搅匀之后呢，你要拿保鲜膜呢把它盖起来，把它封住。然后呢，再拿一根叉子，在保鲜膜的上面戳一些洞，然后就把它整个放到微波炉里面去啦。那我今天这个量呢，差不多用2分钟就好，要不然会变太硬。那在微波的时候也不要浪费时间，我们就先来弄内馅。我今天准备的是红豆跟草莓，所以我今天要来做的是草莓大福。那如果你不想要吃内馅的话呢，你那个皮弄起来，看你是要沾这种花生粉还是黄豆粉吃都可以，都很好吃，就像人家那个夜市在卖的那种。那我们现在就来开始做内馅。首先呢，挖一点红豆泥，然后放在手上。然后把一颗草莓包进去，把草莓用红豆包起来，用红豆泥包起来，然后就变成这样子了。要不然普通的话，你不要包草莓，你直接用红豆，也是用成这样圆圆的就可以了。那我们的麻糬已经做好了，我现在要把它打开。这就是我们那个微波之后的麻糬，然后你要拿汤匙把它这样搅一搅，它才会 Q。我今天这个份呢，差不多可以做2到3颗的麻糬，就是大颗的那种草莓大福。好，那它现在有点烫，就要先放凉一下。如果你有铁砂掌的话，我是不建议你直接拿这种烫烫的直接去包。那因为它实在是太烫了，所以我这边有一个之前已经做好的，已经放有点凉了，所以我现在就拿这个来包。这是我们刚刚准备的玉米粉，它的作用就是防粘，因为麻糬会黏黏的，所以需要一点玉米粉来防粘嘛。那它因为是生粉，所以我们倒出来之后呢，先放到微波炉里面去微波1分钟。这个是我们刚刚准备的麻糬，看它好 Q 哦。然后把它倒到玉米粉上面去，其实它这样就已经可以吃了，这样子也蛮好吃的。然后把这个麻糬，然后在这个上玉米粉这样子弄一弄，这样它才不会黏黏的，黏的整个手都是。然后这个大概可以做2个吧。就把它分成2个，要先把那个皮这样摊开来，然后呢，把刚刚的包好的那个草莓、红豆放上来，然后要漂亮一点，把它这个这样拉上来，皮这样拉上来，然后4边都这样拉上来，就是尽量在同一个点把它拉上来，然后就跟那个包子一样。包上来，
好，那做好就是这样啦，是不是很简单啊？大家可以在家里试一试哦。那我们草莓大福切开就是这样子，满满的草莓。那我这个是剩下来的麻糬，所以我把它用成一小块一小块的，然后再这样子沾花生粉吃就很好吃啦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今天这个影片的话呢，不要忘记帮我按赞、按订阅、开铃铛、加分享。然后 Lisa 也有 Facebook 跟 Instagram， 也可以去 follow 按赞一下哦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啦，拜拜。